吴四上人，如何？古王目前潜伏于仙阳山顶，照其气息来看，离其破壳苏醒还有一段时间，但其能量不断的增强。若要消灭他，必须抓紧时间。做好准备，我们明日一早便出发。遵命。尹生，让一队人先到前面埋伏。是。吴司上人，您吩咐我们的事情已经办好了。 看，他来了。20多年前让你逃过一劫，但这次不会再放过你了。小兰，我在古王四周设下阵法，将他困住。 减弱古王的力量。御魂猫，该是你上场的时候了。是。好。小兰，你别过来，再过来我会伤到你的。 吴司上人，我们也出手吧。不可插手。现在的阵法里，谁进去都有可能有生命危险。在这世上，能够制住古王的，唯有御魂猫。我相信这次，他一定会完成自己的使命。 大人怎么跟如姑娘在？等一等，现在过去一定很危险。你看，这是……那是太子让吴四上人设下的阵法，我们想办法把它破坏掉。不好！ 有人破了我的阵法，把他们拿下！长寒，你快点走，我拦着他们。我不会丢下你。